台中丰原监理站连续2天开放予民众线顶来标车牌。这届开放3大类：自用的小客货车、普通的重机甲大型的重机。监理站讲，这个尾数是连号的8888，也则是声响成对的6688。 也则是顺号的6789，拢是真热门的数字。这个开放线顶来标牌，标价马上就冲起嚟，是不是会当来突破到永年相关的标价20万？就要看这届竞标的热度。监理站人员将车牌号码排几排，不管是8888、6688，还是6789，是真的乡亲这2天抢标的车牌。 民众最喜欢的就是4码都相同的数字，例如8888、9999，或者是6666这种铁质的这种号牌，是民众最喜欢，也是我们平常在标价的一个前3名。双双对对，像8899、6688，也都是民众非常喜爱的号牌。 从昨开始，有2天开放民众线上标车牌，即摆包括自用小客车、货车等等，总共有16398面的车牌。像6666、999这种4码都一样的这样子的一个车牌，它的起标价是6000，那其余的话起标价就是3000元起跳。那你也想要跟它竞标，那我们每次的加价就是1000元，1000来做加价这样子。 监理站表示讲，敢要都超过永年上海悬的标价20万，就要看即摆竞标的热度啊。